今天又要来拆新包，就是看看这么小的东西会是什么呢？那我仔细看到这边有写练习 K 跟蓝牙音响 S4，就是新的产品。哎，看它的箱子好可爱哦，然后就长这样，比较小一点，上侧是长的，然后这点比较方，然后小小的。箱子里面有一个小的说明书跟线，然后还有遥控是吗？对，线跟遥控。天啊，它超小超可爱，超级可爱，比上一次的那个还要再娇小。然后条版的是没有皮带的，但不过很可爱。还有它的麦克风太可爱了吧！你们看，超小的，我的手。来试音乐给你们看看，它的牌子一样是我上次代言的 Ulysses。喂。